因为男人一剑劈毁了海贼克利克的海盗船，于是这名赏金高达10000倍利的海贼船长站了出来。猎刃一出尔等灰飞烟灭，此人正是王下七武海之一的鹰眼米霍克。他今天的目标并非此人。 而是远在东海桑巴斯海域的海贼星宿路飞。此时路飞正带领船员们来到了厨师海贼团哲普的领地，这里是周围海贼团们的圣地，各种山珍海味应有尽有。当鹰眼米霍克来到此地时，路飞却因为吃霸王餐被船长带到后厨刷碗还债，完美错过了鹰眼的追杀。但同样身为剑豪的索隆却一眼就认出了对方。I've been following your career since I was a child. It's an honor to finally meet you, sir. Thank you. To inform you that tomorrow. We're going to die. Wait, what? I, Rorono Azuro, challenge you to a duel to the death. 二人达成协议，黎明时分一决生死。得知情况的路飞并没有阻止索隆。I can't get in the way of somebody's dream. 嘴上虽然这么说，但他却坐在船头上一宿未睡。每个人想要强大，都必须要跨过数不尽的高山。此时的鹰眼就是索隆面前的第一座高山。只见鹰眼拔掉胸前的十字架，亮出了明晃晃的利刃。就这。 就这也太侮辱人了。Don't hunt rabbits with a cannon. 决斗还未开始，索隆在心态上就已经输了。他拔出自己的双刃，带着满腔的怒火朝着鹰眼冲了过去。双方剑刃刚一接触，就立判高下。鹰眼一招仙人指路就把气势汹汹的索隆击退，索隆不服，又一次带着蛮横劈砍过去，可还是被鹰眼用气劲击飞。此时索隆的心态开始发生变化，完全没了之前的招数，仅用蛮力挥舞着利刃。反观鹰眼却游刃有余，在防守的同时还不忘用语言指点对方。 当真是一副大师风范，但少了国内的武术指导，打斗属实有些乏味。总之打了多个回合后，鹰眼以表敬意拔出了猎刃，而索隆也是奇拉比附体，拔出了第三把利刃。这一次碰撞，索隆的双刃寸寸断裂，他知道自己败了。但背面负伤是一名剑士最大的侮辱，于是他直面鹰眼，双手展开迎接自己最后的结局。 当路飞冲上前时，鹰眼并没有出手，同时他也对索隆这个愣头青产生了极大的兴趣。Grow strong and come find me. I'll be waiting.